那美女别让狗，真的别让狗。350吧。不，你把我们这个维修的这个先下来，你最少400块钱，对不对？对。不是你们想说出口就动手，知道吧？如果只有500块钱，我讲1次半，难道我要给你？我也不是吵架的。我弄之前跟这2个老板已经说过了，跟这2个已经说过了，知道吧？不是你一来就怎么还的，知道吧？那你事情你也不能压成这个样子啊，你不能搞。别演了。演什么呢？那搞10分钟搞完的事儿，你现在跟我搞这些东西干嘛？不是你跟我讲，如果你要减300块钱，我就不动手了，你知道吧？不行，最少400，最少400。啊，你们太让我为难了，你知道吧？美女，话不是这样讲的，你知道吧？10分钟搞完的事儿。那6分钟。10分钟你查监控了，要认为10分钟查监控了。我现实话就是监控，没事，监控就像你说的，说了1、2个小时，因为你交400块说了，我把这个说的这个。不是现实，你不查监控吗？查监控看呗。你查监控我看。是电话打给你的时候，对吧？你别给我打电话，查监控。要骂我，你那个可以，你说完了10分钟的做1个小时，他给我。或者那个宰去外地人。我宰人啊！我们开了10年了，还宰人啊！我看你。你这话咋这个？不是你说多少钱，我要给多少钱，监控报价2次，我报价2次。您刚才不是提出还要查监控吗？现在查监控呀。你说实话，那么长时间我愿意给你钱。啊，别跟我讲电话，监控。要把我气死了，你知道吧？你刚才不是说查监控是你自己说的，又不是说要查监控。山东吧，今晚山东吧。你跟我讲不还要查监控？查监控你说了2个小时，我给你不来，你话说的是让我讲。你当时我宰人啊！我在家，我宰人啊！有几张3，有3家，8点钟，1个半小时。我现在把你电脑搞好了，知道吧？你刚才说查监控，我要查监控吗？因为不是你监控了？我看看。为什么给你看？你刚才自己说的呀，自己爱看听见他说他想查监控。那你说查监控的呀？抱歉，哥2户之间2户看里面。看你在哪监控里面用的？查监控，你刚才说查监控。先报警，马上报警！快先马上报警！我赶紧把头里面说的，马上报警！我抓你！你不是查监控，不行，哪一天吃过人的？我跟你讲，如果要是想这样的话，我就不会给你们搞的，知道吧？你是不是？老板，不是你说查监控的吗？不是我说的。你别过来，你跟我咱商量吧。是你说查监控。是你做的，还是你们做的？那你有做生意就是有的商量，不是说你监控要不要？不是你想搞钱就搞钱，你知道吧？哎，是啊，你别这些生活已经修好了。那你不是说查监控吗？你刚跟我讲这电话，你刚才查监控，刚才查监控，这些都可以编的。都是为了他，你别对着他。那你刚才为什么说要查监控呢？我后悔的时间，你知道吧？对啊，那就看监控你听实话了，说白了。我给你讲，别跟我讲电话，电话我10分钟做好，2个小时答应你了。你刚才是查监控，我跟你谈啊。